很多同学都会觉得 HSKK 考试太难了，即使自己准备了很长的时间，但一到考试还是会紧张，也很难顺利地完成考试的每一个部分。但其实中国的考试常常有一些技巧，如果你知道这些技巧，那就可以更聪明地准备考试，也对考试更有信心。今天我将分享 HSKK 中级的考试技巧，帮助大家抓住重点，解决难点，让大家顺利地通过考试的每一个部分。I'm Marina. Welcome back to Spicy Mandarin Talks, your unconventional China guide. 什么是 HSKK？HSKK 又叫汉语水平口语考试，它分为3个等级，分别是初级、中级和高级。那在今天的视频中，我们要分享的是 HSKK 中级的考试技巧。在 HSKK 中级的考试中，首先考生需要根据录音回答以下几个问题，它们分别是：你叫什么名字？你是哪国人？你的考生序号是多少？之后就正式进入考试。在 HSKK 中级的考试中，总共分为3个部分，它们分别是听后重复、看图说话和回答问题。3部分的考试总时间是21分钟，其中还包括了10分钟的准备时间，也就是说，答题的时间只有11分钟，其中听后重复3分钟，第2部分和第3部分分别是4分钟的时间。那我们现在就来看看如何更好地准备考试吧。第1阶段，听后重复。在这一阶段，一共有10道题。首先，我们会在考试的录音中听到一句话，之后需要把听到的内容重复地说出来。那现在我们就来一起看看第1部分考察的是哪些重点，以及用哪些技巧来准备考试。听后重复这个阶段其实是在考察2个重点。第1个重点是语音和语调，也就是说，当你在重复的时候，发音是否清楚，声调是否正确。第2个重点是流利的程度，它的意思是说，在你重复的时候，是否能将句子连贯地说出来，而不是断断续续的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个例子。1. 你好，我想办张信用卡。我们需要在低声之后重复刚才听到的句子。你好，我想办张信用卡。这就是考试中的一个例子，我们要在录音结束之后重复听到的内容，这样完成一共10道题。考试中也会出现一些常见的错误，比如在听录音的时候，一个字一个字的去记忆，这样可能会导致之后需要重复的时候很难说出完整的句子。也有的同学可能会出现忘词的情况，那在之后的重复中，
就变得磕磕巴巴。我们已经知道这个阶段在考察的2个重点，那现在一起来看看如何更好地解决这些遇到的困难。首先是语音和语调。在听录音的时候，我们重点关注的应该是语调和停顿的情况，因为根据停顿，我们就可以划分词组，以词组的形式去记忆一句话，而不是一个字一个字的去记忆。比如，昨天我们全家去了公园散步。在这句话中，根据停顿，我们可以划分成4个词组。昨天我们全家去了公园散步，以这样词组的形式去记忆，在重复的时候就会更容易说出完整的句子。第2个是流利程度。在重复的过程中，如果出现忘词的情况，请不要过多的担心和紧张。如果忘词了，也要继续完成句子，流利地说下去。还是这个例句，如果你忘词了，尽量保证句子的完整。你可以说，昨天我们去散步了。在听后重复这个阶段，考试中的句子都是生活中常见的句子，所以我建议考生们在日常的学习中可以养成跟读和划分词组的习惯，这样可以帮助你们更快地说出完整的句子。在第1部分结束之后，你将有10分钟的时间一起准备第2部分和第3部分，每个部分各有2道题。首先，我们来看第2部分，看图说话。看图说话实际上是观察图中的内容和细节，组成一个故事，最后描述出来。在这个阶段有2道题，每道题有2分钟的答题时间。刚才我们说到，看图说话是要组成一个故事，那就说明需要丰富的内容。所以在这个阶段，考察的重点是细节的观察。我们不光要注意到图上的主要信息，更需要关注到图中的细节，比如人物的动作、表情以及周围的环境。第2个考察的重点是语言的表达。看图说话，我们需要用完整、正确的中文描述图中的内容。第3个考察的重点是我们通过图中的观察产生的联想或者是猜想，去表达我们自己的观点。那我们现在就来看看具体怎么做。每道题有2分钟的答题时间，很多同学看到图不知道怎么样才能描述出更多的细节。我想告诉大家，虽然题目不同，需要描述的内容也不同，但如果使用一定的技巧和框架进行描述，就可以让描述的内容更加丰富。第1个是细节的观察。在我们观察图中内容的时候，可以先提取关键词和关键的细节。关键词包括人物、地点和动作，这些是我们能从图中
快速获取的信息。关键的细节包括什么样的人物在做什么，在哪里做，他为什么做这件事，以及人物当时的状态是什么样的。人物是指这是一个老人，一个男人，一个女人，一个小孩，或者一些其他的描述。人物的状态是指通过图片我们能看到这个人是高兴的、伤心的，或者一些其他的情绪。在列举出这些主要的内容之后，我们需要把它们组成一个有逻辑的故事。在考察重点语言表达中，我建议我们使用下面的表达顺序：先说整体的状态，再说人物的动作，之后再补充细节，最后加上推测和自己的观点。通过图片的观察，我们可以用好像、应该、可能、看起来等词语来表示推测，进而表达自己的观点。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个例子。根据这张图，我们首先列出关键词和关键的细节。根据图上的观察，我们可以看见关键词是男生、咖啡厅、看书。关键的细节包括这是一个年轻的男生，他在哪里？安静的咖啡厅。他在做什么？正在看书。他的状态是怎么样的呢？专注。环境的细节包括桌上有咖啡和笔记本电脑，咖啡厅有黄色的灯光，咖啡厅有窗，可以看见外面的建筑物，窗边有绿色的植物。接下来我们进行联想的部分。他为什么在咖啡厅看书呢？可能是因为咖啡厅的氛围好，也可能是因为咖啡厅环境安静。通过图上的观察，我们可以进行猜测。他可能是学生或者刚工作的人，他可能在一边工作一边学习，也有可能在为考试在做准备，或者学习一些新的知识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已经有了的信息、关键的细节、推测以及我们自己的观点。现在就用这些部分组成一个完整的故事。图中有一个年轻的男生，他正在咖啡厅里看书。这个男生坐在桌子前，手里拿着一本书，表情很专注，似乎完全沉浸在阅读当中。咖啡厅里有黄色的灯光，在窗边还有一盆绿色的植物。透过咖啡厅的窗户，可以看见外边的建筑物，让咖啡厅的环境看起来安静而又轻松。从画面来看，他可能是一位学生，或者是一个刚工作的年轻人。桌子上有咖啡和笔记本电脑，他可能在一边学习一边工作，也有可能是在准备考试或者学习一些新的知识。我觉得他选择在咖啡厅学习，一方面是因为咖啡厅的氛围很好，可以一边喝咖啡一边看书，另一方面是因为咖啡厅的环境比较安静，这样可以更容易集中精力，更好的学习。
在看图说话这个部分，为了避免我们忘记描述过程中要说的内容，提前记录好关键的信息是非常重要的。同时，我也建议大家使用简单但是正确的中文进行表达。现在我们来看第3部分，回答问题。这个部分一共有2道题，每道题有2分钟的答题时间。回答问题这个部分考察的重点是考生是否能更好地表达自己的观点。在答题时有一定的技巧，我们可以使用这样的答题结构。首先表明观点，可以使用我认为、我觉得、在我看来这样的句式，表明你对这件事的态度。再说原因，说明你有这样的态度是什么原因。之后举出例子，你可以分享生活中的案例或者假设的情况。最后总结，在这个阶段你需要重复你的观点，可以用我认为、总之、所以这样的句式作为结尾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个例子。如果你有机会去中国学习或者工作，你愿意吗？为什么？首先表达你的观点。在我看来，是一次很好的机会。如果有机会去中国学习或者工作，我非常愿意。再说原因，因为去了中国，我能从不同的方面了解中国的文化，从而更好地学习中文。现在举一些例子。首先，如果去了中国，我每天可以和中国人对话，这样会更快地提高我的中文水平。同时，我也会学到很多口语的表达，这是在课堂上很难学到的部分。其次，美食也是中国文化的一部分。我很想尝试各种各样的中国美食，比如北京烤鸭、火锅，这些在我的国家很少见。另外，我也想参加一些中国的传统节日，比如春节的时候吃团圆饭、包饺子、看春晚；中秋的时候吃月饼、赏月。我也想参观一些历史古迹，比如长城、故宫。这些方式都能让我更直观地了解中国的文化。最后进行总结。所以，如果有机会，我一定非常愿意去中国学习或者工作，因为我觉得这不仅能提高我的汉语水平，也会成为我人生重要的经历。大家可以看见，无论是看图说话，或者是回答问题，只要使用一些技巧，跟着框架进行考试的准备，就像是黑暗里有了一盏灯和一个地图的指引，就可以帮助我们更好地通过考试。好啦，这就是今天的内容，希望对大家的考试有帮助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以点赞、订阅，或者是分享给你的朋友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。